呦妈！呼呼呼呼呼！福建漳州的红心柚，我说实在的啊，我以前我真没当它当个事儿。它这个品质确实没毛病，但是呢，我感觉柚子吧，在哪儿都能买着啊。但是，我就推荐了一回呀，现在后台每天都还在出单，就这个柚子回购率老高老高的了，啊，就这种感觉。这回来这个柚子啊，感觉没有上回的红，但是啊，甜度跟品质还是依旧嘎嘎霸道。有没有福建漳州这个老铁啊？你说说，是不是今年这个柚子比往年的品质高？哎，就这个柚子肉，汁水饱满，嘎嘎甜，而且呢，不柴不苦。看我这就随意给大家扒开啊，就这种感觉。里面就这样啊，嘎嘎板正。其实我觉得啊，柚子就是还有一个点就是比较难挑，有的时候你挑不好吧，你买回来了，要不就是讷苦，要不就是扎不拉撒的，没有啥汁水。这个柚子就咋的，品控非常非常稳定，最近不是嘎嘎流行那个叫什么液体杨枝甘露吗？整一单回去自己做一做试一试。我干叶酸奶我也买了啊，如果大伙感兴趣，过两天我给大家出一期尝尝啥味儿。这是提前扒好的哈，扒出来3个全这样，红度没有之前红啊，但是依旧很甜，品质各方面没有毛病。收着货坏果包赔，有任何质量问题第一时间拍照截图啊发给客服，客服处理的不满意来找我，我给你们兜底啊。这个福建漳州的红心柚，哎，我挺爱。